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本龟的吃播频道。我们可以看到龟哥正在大快朵颐，享受着清甜可口的西瓜。鲜红多汁的西瓜可是龟哥的不二之选。在龟哥一口一口的进食下，很快便把一块西瓜悉数解决。看来龟哥丝毫没有停下的意思，又张大嘴巴开始对另一块西瓜发起进攻。这咔嚓咔嚓的声音看着可真是让人流口水，看得小七都有点饿了。吃了一会后，可能龟哥感到有些疲惫，渐渐放慢了干饭的速度。俗话说干饭不积极，思想有问题。经过一小段时间的歇息后，龟哥开始把目光放在了一旁新鲜无比的荔枝。荔枝清热解毒、去热败火是龟哥的心头爱。龟哥大口大口的咀嚼着荔枝，不一会便把荔枝全部咽进肚子。解决完荔枝后，龟哥发挥干饭人的实力，马不停蹄的开始进食车厘子。小七都舍不得吃的车厘子，没想到对于龟哥来说，车厘子只是饭后甜点，活的还不如一只龟，这你受得了吗？干饭人干饭魂，龟哥毫不吝啬自己的血盆大口，一下一下将车厘子一点点蚕食殆尽。不知道龟哥的饭量到底是有多大，吃了这么多后还丝毫没有要停下的意思。看来龟哥吃了这么久，腮帮子也有些酸疼，明显相较于刚才干饭的速度减慢了许多。随后龟哥开始进食脆甜的苹果，由于苹果块的个头太大，给龟哥的进食造成了一定影响，都得手脚并用才能够将苹果咽进肚里。龟哥干饭之余不忘埋怨铲屎官，将苹果切得这么大。经过不停的努力，龟哥终于将苹果解决，剩下的便是纯天然无污染的绿色蔬菜。看来龟哥并不太喜欢吃菜，明显看出他有点不高兴，但是为了营养均衡，龟哥还是乖乖的将黄瓜吃了下去。望着剩下的黄瓜，龟哥一鼓作气，终于将黄瓜全部解决。这样一只能吃能喝，吃麻麻香，身体倍棒的龟龟，你喜欢吗？